各位同学好，这支影片要来聊聊格式校正工具。政府从104年开始推广 ODF 开放式文件到现在，相信转档已经不再是各位学员目前所面临到的问题，而是呢，我们透过微软的 Office 转档到了 ODF 文件应用工具，想要开启来进行编辑的时候，却发现文件内容问题很多。那尤其是文书这个文件，也就是从 Word 转档到了 Writer 以后，却发现到可能你的资料分布有状况，或者是你的跑版，对不对？那所以要怎么样才能够很快的去解决掉这些问题呢？Moda ODF 文件应用工具，它贴心的提供的一个服务，就是格式校正工具，让许多学员呢在面临到一旦开启以后，你的文件有包含了这些相关的问题，都可以透过一个指令就可以快速的解决掉。那我们来尝试看看它到底是怎么样来使用的。我来开启第一份文件，你会发现到，从 Word 转档到了 Writer 以后呢，之前大家很熟悉的格线出现了。如果你要取消掉这些格线的话，我们事实上是要透过格式功能里面的页面样式来加以设计，让它呢能够取消掉。那可能包含了其他的一些呢条件等等。但现在一个问题是，我不知道功能在哪里设定啊，所以我们在上方它提供了一个叫格式校正工具，我们可以透过单一格式校正里面来找到取消格线这个指令。当你执行它以后，它出现的对话视窗询问：确定要套用取消格线吗？我们按下确定的按钮，你会发现很快吧，它就将我们呢处理好刚刚格线的问题，好，将它关起来了。那同时它提供我们两个功能，如果呢你这时候按下还原，它的意思就是我刚刚执行这个取消格线呢，并不是真的要有这个效果，那我要还原到刚刚有状况的那份文件。你可以看到它恢复回来了。那如果说我确实是要执行这个取消格线这个指令呢，好，这时候它提供给我们一个叫另存套用，也就是说在不影响到你原始文件的情况之下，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档名来将现在修改过后的文件来加以储存。所以我们按下另存套用，它打开这个呢我们另存新档的对话视窗以后，我们打上 OK， 然后按下存档的按钮，这样的话就可以将这份修改过后的文件来加以储存。那这样的话就不会影响到你的原始文件，很快吧？那我们接下来呢来看一下它第二个提供的功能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它提供的功能是转换我们的行距。好，这份文件我做的稍微有点效果，也就是说，我可能把段落跟段落之间的距离，行跟行之间的距离，把它给拉开。很多人可能在文书的编辑里面，在不同的资料范围里面，会去做一些调整，段落的间距、行距有不同的这种条件在。那当我们一旦开启这种文件以后，我们想要快速的将它呢重新设定的话，当然你需要了解段落格式的一个设计。但老话一句，我不会呀，我现在还不太知道格式设计要在什么地方做，所以这时候你可以去执行格式校正工具里面的单一格式校正。我们执行转换行距为单位这个指令，好，一样按下确定的按钮。你可以发现很快，它会呢依照目前在我们的 Writer 里面的预设值，将所有的段落跟行距把它呢恢复回来。好，记得这些功能基本上它都针对的是整份文件。好，整份文件，所以你不用选取任何的资料的范围。好，同样的，它会出现这个对话视窗，询问你是要还原，还是要呢另存成为另外一份档案。好，那我按下呢右上角的关闭钮，关闭掉这份文件。
好，这样的话你已经知道第二个功能转换行距为单位是什么功能了。那我们接下来呢，来看一下第3个取代段落空白。取代段落空白的话，是针对每一个段落的起始位置，也就第1行前面2个中文字的这个距离。在你打开文件以后，很多人呢在段落的第1行，如果是我们中文的话呢，是要呢留下2个中文字的这个距离的。但很多人的习惯都是会按空白键。那事实上，我们要做这样的一个格式的显示的话呢，应该是要按键盘的 Tab 键。好，那你可以去执行上方切换格式设定标记的按钮，来查看这份文件它到底里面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编辑的。如果你按的是 Tab 键的话呢，它应该会出现的是一个呢，我们的箭头符号，就这个箭头符号。那如果说假设呢，你现在目前所看到的有点点的这个的话，那就是我们键盘的空白的字元的符号。好，例如说我可能呢，在我的资料里面简单的按几个空白键。那你注意到，它现在目前所提供给我们的功能是针对每个段落的第1行左方这4个空白字元，所以在资料里面的这些空白字元，它是不会有任何动作的。所以要特别注意一下。好，那当然寻找取代也可以做得到，但是呢，我们现在呢，只要一键一个指令就可以完成。所以我们执行格式校正工具里面的单一格式校正，我们找到的是我们的取代段落空白，按下确定的按钮，我们检查一下它要求我们先行做一个存档的动作。好，我们输入的是 OK， 按下存档的按钮。那我们看到它目前执行的状态，已经看到了。所以当你打开上面的切换格式设定标记的时候，就会发现它在执行的过程，你可以看得到它的状态的。那我们刚刚特别在资料里面所输入的空白字元，它并没有受到影响。这样你就可以知道，目前这个功能对应的是每个段落的第1行前面的4个空白字元。好，那我就把这第3个文件呢给关闭。那接着呢，我们来看到的是最重要的第4份文件。好，第4份文件呢，事实上是许多学员呢从 Word 转档到了 Writer 以后，会常看到的一个情形。很多人在编辑 Word 的时候呢，会有习惯用空白键来做文字跟文字之间距离的这个动作，那也会用 Enter 键来制作呢，页跟页之间的一个呢分页的效果。好，就好比现在各位看到的，我用很多的 Enter 键来做出呢将资料分页到下一页的这个动作。但事实上呢，这样的一个方式呢是不太对的。我们真正如果要做分页的话，应该要使用的是 Ctrl 键加 Enter 来执行强迫分页。但如果说你的资料打开确实是有这种情形的话，怎么办呢？好，刚刚提到过，我们可以透过上方的格式校正工具单一格式校正，这个地方用换页符取代 Enter 换页就可以了。但你在执行这个功能要特别注意了，这个功能的话呢，它是针对你的下一页，记得了哈，你的下一页的第1行必须要是文字。如果呢，你的下一页的第1行呢，它还是一些空白段落的话呢，它可能就会误以为你所有的空白段落都要变更为都是一个换页符号。哇，像现在我左下角目前是7页，但如果说万一呢，我在这个地方里面多按了一个空白段落在里面的话，可能它会误判为，你所有的空白段落都要做成分页。那我这下子可能会分成100多页了你要特别注意到，你不妨可以尝试看看。那我现在呢，把游标放在这个第1页第1行，刚刚有提到，它不需要选取任何的资料的范围。好，会建议你呢，在执行的时候都放在第1页第1行的这个位置。那接着我们来执行格式校正工具里面单一格式校正。好，找到里面用换页符取代 Enter 换页。好，按下确定的按钮。
好，现在呢，它开始正在帮我们呢做一个执行。好，第一页你可以发现，刚刚很多的段落符号都不见了。目前呢，它所显示的，你仔细看一下，在第2页开始上方会有一条蓝色的虚线，这个其实是在 Writer 里面的我们的这个呢分页线，好，分页线。不过呢，我们状况已经都做出来了，对吧？好，所以这个呢就是格式校正工具它的功能。好，我先按一下还原，所以等一下它又回来了。OK， 那事实上在刚刚操作的过程里面，我们有发现到在格式校正工具这个指令底下有另外一个叫做手动格式校正，跟单一格式校正到底有什么不一样？那事实上我们刚刚介绍的单一格式校正都是呢分别的将这4种不同的状态用这个指令来做一个处理。但如果说你的文件同时有好几种状态呢，对不对？所以我们要用手动格式校正，把它打开以后，透过勾选的方法来看到你的文件目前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形，勾选你所需要的这些项目来做一个套用的动作。好，那这样子的话呢，就可以让你的文件很快的解决掉这些问题了，是不是很快？所以在 Moda ODF 文件应用工具里面非常贴心的一个功能，对，势必一定要呢赶紧推荐给各位来使用的。那这就是格式校正工具。好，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